手似光臨盛會，積翻到了水杯，舉止引來誤會，或簡單如咀嚼也教我崩潰。想講出歸去，當時可以躲到哪裏？離場時我有點後悔，我實太情節必然被每人所記取，直信只能獨自面對，用盡努力故作自如，偏偏臨場做不對。跟過如習過都學不會廢，定下來心水，最好從我應約出去，未被期待的首次亮相，不需仲未評價我優良，只想表現得跟大家一樣，但願看不出異樣，認同我同樣正常，縱共對我無印象，至少不要謹記我曾經帶出洋相，開手的尷尬言之散場，直到離開餐桌都不敢放低惆悵。首次亮